冲破天际的声浪，握紧方向，燃尽梦啊，心有必胜的胆量，急速对抗，决堤透光，终会荣光里归来，生命的信任就没有过一次的改变啊！我觉得你应该像那个绿豆芽一样，将自己的时间轨迹恢复到正常的生活中来，我们这些关心你的人才不会难过。你有鬼，你才有鬼吧，说吧，你跟沈西到底怎么回事？我俩怎么回事？咱们不是一直找人做工程师吗？那你为什么亲他？你跟踪我？我那是关心你，我去找你，然后你胡说八道，我没有啊，我什么都没干。啥啊？为啥？你不是喜欢他吗？我那都是为了让人家当咱们工程师，然后备战甲级，一起进军方程式。打住！陈墨白，我问你啊，你做了这么多，到底是因为他是适合当你工程师的沈博士，还是你喜欢的人沈西？那肯定是沈博士了。是真是假，只有某些人自己知道。睡觉吧，早点睡。你别，
行，你到时候把这些整理出来的数据传下去。嗯，去吧。想知道答案还不简单啊？打电话呀。你懂什么呀？这时候不能打扰他，得让他自己想清楚。不敢打呀？谁说我不敢啊？接，等什么呢？你是车队经理，你接。大魔王也有害怕的时候啊。喂，哦，行，知道了。怎么了？这下你彻底不用想了。什么？乔娜同志说沈西今天被行政部开除了，飞姐决定的，还给你安排了新的工程师，就在外面。哎，你别着急上火呀，好好说。什么情况呀？陈梦飞凭什么开除人呢？打人那事我还不找他算账，现在又开除，所有的决定都是我自己做的，你让他自己来找我。飞总是一时冲动，已经跟沈西道过歉了。道歉有用吗？小白，你冷静点。这样，我们先认识一下车队新来的工程师吧。我不用认识，你告诉这个新工程师，我脾气差，他来了也迟早会被我气走，让他自己现在趁早走。还是先见一下吧。我不用见，我说不见就是不见。那你别后悔。我不后悔。沈工程师，咱们走吧。哎，不不，等会儿，等会儿。你说谁？你说了不后悔的。我只是不希望有人在瞒着我用我的数据。从今天起，沈博士从行政部离岗，加入车队担任工程师。合作愉快。拜托了，沈工程师。社長すみません。こんなことでお手を煩わせてしまって。これは重要なので、ルイフォンが発売する新車マイトンは遠洋の技術を使って、これは画期的な技術です。ルイフォンはこの方面規制を制して、私たちにとって不正の危機です。貌似我们也挡不住瑞风了。いいえ、方法はありますよ。お、什么办法？来月開戦する高級選手権は、瑞風は初出場で、私たちにとって突撃のチャンスを与えてくれた。彼ら勢い打ち消し、彼らの発展を起こらなければなりません。だけど先日のプレシーズンテストのコースタイム。レフォンのチェンモバイ、三井超えてます。うん。いや、我々のチームはもともと友達です。今度こそ彼らをみっちり懲らしめてやろう。秀南社長、您放心、我们会全力配合三井车手的。うん。マックスの林翔健さんは臨海にいると聞いてますが、もし彼特訓してくれれば。チームの特別指導として立位はきっとみんな失望させません。じゃあ、頑張ります。頑張れ。
少谦，有件事情我想应该要告诉你。我已经答应做瑞风车队的工程师。那太好了，为你开心。我制定新的工作计划表，接下来我们就按这个严格执行。不愧是沈博士啊。我的呢？你的是这一份。我还用摸底吗？不用吗？用吗？这能摸着我什么底呀、啊？你这穿成这样是要陪我跑步啊？今天的目标是15公里，如果你觉得太累的话，那我们就减量。累？哼！哎，我跟你讲啊，只要是你陪着我跑，我绕地球一圈我都不带喘。你知道绕地球一圈是多少公里吗？很多公里。嗯。是40076公里，如果以超级大奖赛正赛来说，就是350公里开70圈，相当于跑8000圈。哦，我的工程师还真是一个活的百科全书啊。15公里对你来说确实太少了，那就先跑个地球的零头，76公里吧。好啊。只要是你能追上我，量随便你加。你说的、哦？我说的啊。追上你了，加5公里哦。啊。你真说加就加啊！我要看看你耐力极限在哪里，加快速度，不然再加2个沙袋。这还练习游泳啊？这池子也太小了。这不是练习，是给你放松的。啊？你要脱衣服吗？不要，不要了吧，这白天不太好吧？都行，那你下去吧。哦，我这也太凉了吧！你等一下啊！啊，对对对，对，加点热水，加点热水，太凉了。我去，你这干嘛？运动后泡冰水可以修复毛细血管，修复受损肌肉，这样你明天就不会酸痛，可以继续训练了。这也太凉了吧？怎么样？什么感觉？如沐春风，如临春雨。是不是有点那个恋爱的意思？我跟你讲啊，你落井下石，我迟早找损伤。怎么可能？我羡慕你还来不及呢。真的？你下去吧！
谢谢。那我回去了。嗯，早点休息。你明天来接我吧。啊，这样可以早点到车队，提高效率。不愿意啊。我愿意，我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啊好，明天见。好，明天见。本来还期待着新官上任三把火，结果一不留神大家全玩嗨了。太专业的事儿我不懂，但是这个吧，从团结队伍的角度来说，那沈西的方法是真奏效。我就只想知道他们两个到底亲没亲。说是没亲上，那太动心思了。你看，我就说不告诉你吧，你非要问，问完了你又这样。我凭什么不能问？他是我选中的结婚对象，总不能半路被别人抢跑了吧？你听我说一句，你在陈墨白身上纯属浪费时间。怎么了？你是觉得我赵雨宁不行？我比他差哪了？一点不差。但是，这个世界上所有的全力以赴，都必须是双向奔赴才会有意义。如果你们两个都不在一条路上，那只能会南辕北辙，越跑越远。那你怎么就知道他俩在一条路上呢？我看也未必。哎，我给你剥了，你吃这。我这个人就是不喜欢太容易得到的东西。老板，老板，我可算等到你们了。又怎么了？怎么每天都跟出什么大事似的？还真出大事了。走走走，赶紧走，快快快！你怎么来了？扩充了 FA 的单圈记录，尾巴翘一翘，得意一点也好，但干坏事儿也得遮着吧。我干嘛了？你们两个发展挺顺利啊。赵总，你是不是误会了什么？啊，你这不是胡说八道吗？我可以解释。你解释什么呀？你现在能解释吗？我突然想起来，上次说的破了三井拓记录就全员保送，上次你的团队不包括他吧？车队空降新的工程师，我这个资方想试试他到底厉害在哪儿，没问题吧？你这不公报私仇吗？我建议你。如果不能改变，最好跟小时候一样学会接受，这样很公平吧，沈工程师？很公平，我准备好了，还算是有魄力。不然，我有个条件，陈墨白不能参与。没问题，我会向你证明我做得到。行，那我们开始吧。啊不。
你们不问问我的意见吗？啊！你整的吧？这是这什么？都是你闹的！你去看热闹吧你。这是我专门找来了一道测试车队技术水平的考题。赛场不是修车店，需要在短时间内精准正确的完成多项任务。能不能完成，是考验一个车队优秀与否的基本标准。第一个任务，组装发动机部件。第二个任务，将这些混在一起的悬挂零件组装出四条悬挂。第三个任务，在软件层面完成对 ECU 程序的检查调试。赵总，我们平时又不是没干过这些。时间限制是多少？合格标准是一个半小时，但是我也不想太欺负人，可以放宽30分钟。这一套下来，平时怎么着也得3-4个小时的工时。赵总，你考核希姐为什么非要把我们三个拖油瓶给带上？这不是欺负希姐吗？工程师是一个车队的大脑，大脑就应该为全身负责。如果你们现在想投降的话，也来得及。1个小时，我算过了，我们只需要1个小时，2个小时太多了。1个小时，有信心是好事，但我丑话说在前面，如果完成不了就要走人，陈墨白也不可以拦着。没问题，我们开始吧，正常发挥就好。哎，你说这小胖啊，平时吃这么多，干起正事来一点都不行。许工咋了？怎么也这样呢？紧张吧？什么时候紧张不行啊？你见着赵雨宁，你不紧张？也是啊。许工，先清洁，再分类。最后才装配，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我们以慢制快。小胖，零件虽然很多，但悬挂本身的结构比较简单，你把每一颗螺丝的扭矩都记住，可以省下很多时间。不同的进排气设置会影响喷油量和点火角，你不妨先下载最常用的设置做参考。徐工，相应部位的螺丝要根据整体的扭矩和刚性使用合适的力度。小胖，注意平衡气动。猴子，优化参数别忘了安全性，通过发动机标定地图和氧浓度传感器闭环来控制空燃比。咱要不要下去？再观摩观摩吧，咱现在下去等于火上浇油。59分55秒。哇耶！哇哇，真棒！看来徐紧张。徐姐太牛了！我宣布，从今天开始，徐姐就是我的小师傅。赵总，还行吧？你今天确实表现得不错，但是到底能不能胜任，我会继续观察。而且我从小跟陈墨白一起长大，他没有那么好驯服。哎，等会儿，我是车手又不是动物，怎么还要驯服我呢？车手不需要被工程师驯服，需要的是互相配合，还有培养默契。拭目以待。
不过我想得到的东西你应该也知道，没有那么容易放弃，这次也不例外。这女人呢，表面风平浪静，实则暗藏杀机。大家今天表现都不错，晚上想吃什么？包间哥，听西姐的，今天能过关多亏西姐，这事儿必须小师傅决定。今天都是你们的功劳，你们的技术基础没有问题，也很有天分，一定要更相信自己。那小师傅，今天晚上吃什么？你定。还是酸菜鱼吧。情况呀，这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小胖都看熟了，这赵宇宁管踢的可以啊，这不比团建强啊？那你不看看工程师是谁？那是行了，眼光好也别一直看着呀。哎，小胖，别看了，别看了。那可不行，我可不能拖团队后腿。我告诉你啊，既然咱有一条道能破了三井拓的记录，以后不论算哪条，破他记录都绰绰有余。咱们正赛可不是只有一圈啊，要赢个几十圈才可以。那我都行了，你就让他们练吧，毕竟他们也想像某些人一样。成绩提升了，还抱得美人归。陈墨白，哎，你给我来一下。我一个人。去呀！特训。严肃点啊！怎么了？啊？怎么了？哎，看什么了？你们说，西姐和小白哥现在到底是什么关系啊？啊？我鲁莽啊！他们这窗户纸想要捅破，恐怕得要个一星期。那你们可太看不起你们小白哥了。我赌啊，七天，不要吗？我刚才是不是错过了什么？啊，小胖，你说，我赌三包方便面。不是，他们怎么了呀？啊？来吧，调出你最常用的赛道地图。就开模拟器。我平时也玩这模拟器啊。你是不是害怕我平时累着苦着没事儿？你想训练我什么就直说，我绝没二话。最常用的赛道。然后呢？没有然后啊，就练这个，练到你闭着眼睛也能开为止。我跟你讲啊，这张赛道图我不说跑了十万遍，一万遍我妥妥的跑过。给我一天时间，保证完成任务。练完这个换什么练？不换，就练这个。What？
怎么停了？没有，我刚停就想伸伸腿。郝阳他们呢？他们在天台种有机蔬菜。有机蔬菜？哎呦，那完了，他们是不是需要帮忙啊？想放弃啊？没有，没想放弃，我就是想换张赛道图。我跟你说这道理，就跟好像这酸菜鱼好吃也不能一直吃，你吃到最后一股子鱼腥味儿。我跟你讲，这张赛道我已经开了无数遍了，我现在闭着眼都能开完。哦，你说的哦。不是真闭眼开啊？来吧。行，沈博士。哎，等一下。好了，应该不会漏光了。哥哥曾经说过，所谓顶尖车手的本能，其实是如同机械般清纯的肌肉记忆，即便闭上眼睛在脑海中演练，也能做到和现实中一样毫厘不差。这也是我希望他能够达到的水准。哎，不可以偷看。我没有偷看，我就是想喝口水。哦，那你等一下喝完水记得继续练习，我还有事，我先走。好。假如你们两个独处的话，你会不会觉得紧张？或者是你们两个如果有肢体接触的话，你会不会觉得小鹿乱撞啊？小胖，晚上加餐，哎，你快拿走。哎，杨哥，你说你年纪轻轻怎么就喜欢种菜呢？哎呀，你不懂，老白在前方耕田，我在后方快乐种植，这叫拖家带口奔小康。算了，我是不懂你啊，我还是种我的柠檬树吧。哎，西姐，你要走啊？哦，那你不吃晚饭了？我还有事，我先走。啊，什么大事啊？晚饭都不吃，这就走了？走了。哎，杨哥，嗯，你说你那虫子真能吃吗？你试试。我不试。哎，嗯，耕田的来。小白哥，你练完车了？老白，晚上想吃什么？我给你现摘现做，绝对天然有机。奇怪，怎么就突然走了呢？
你在这嘟囔什么奇怪的？啊，你不懂，种你菜吧。你不懂，种你的菜吧。你闭嘴。我爱吃豆子，杨哥，红豆饭，制香丝。哦，那我吃。哎，我把刀给你菜拔了。今天该不会还是练模拟器吧？今天不练模拟器，虽然你进步很多，但是还没有达到标准。今天练别的。所以有一项新的训练。什么训练？去了就知道。小溪姑娘，嗯，你确定要这么做吗？嗯，我可有点担心呢。担心什么？怕他是个男人，面子受不了。他只有过得了这一关，才会成为一名真正合格的甲级车手。闯上社会的毒打，你没事吧？啊，别哭了，别哭了，别生气，好不好？小溪姑娘，没事，我来吧。走，来来来，慢点哈，不哭了，不哭了。陈墨白，你犯规了，你气他干什么？我就是想跟他展示一下什么叫正确的超车方式。
然后有点没控制住。15迈。心慢慢沉静。